上下5000年，纵横10万里。大家好，老刘今天要来跟各位一起探讨一个题材，就是探秘慈禧太后在紫禁城的那些日子。那我们知道，最近很多的清宫剧啊，这几年清宫剧大行其道，那引起在网络上很多网友的讨论，会讲说电视剧里面演的这种所谓清代宫廷的生活啦，包括那些道具啦、那些礼俗啦，是切实那样子吗？那当然，大家看过了很多讨论的一些题材，我今天讲的会比较特别，就是在网络上我看基本上没有讨论到的，但它很有趣。那我今天要介绍给各位的这些内容，是非常正式的一种所谓文献的一种记录。我几年前，大概10年前左右，我大概每年会到北京2次。那我主要会进所谓的故宫啊，紫禁城。那里面的第一历史档案馆，我会经常去查一些我自己都觉得不是很理解的，或者不是很深入了解的一些东西，到底我们听说的或者看一些文章记载的是真的还是假的？所以我到第一历史档案馆里面去查一些很正式的清宫档案。那从北京也带回来很多书啊，包括清代宫廷生活通史这种很正式的一种文献的一种汇编，带了很多，包括龙儿就是慈禧太后身边最重要的一个宫女，等于说她位阶最高的一个宫女，服侍慈禧太后整整8年之久。她后来慈禧太后过世以后，龙儿继续活了大概40年以后，北京大学的2位教授帮他出了一本口述历史，叫《宫女谈往录》。而很多这一类很正式的，也有研究慈禧太后的一些书籍呢。我今天基本上一些内容就是根据这些书里面来跟各位做一个报告。OK， 那我们讲说图片上的这一位慈禧太后了，她从26岁当了慈禧太后，然后垂帘听政，掌握清朝的这种宫廷政治，掌权47年。整整47年的时间，从26岁的一个算亲手女，一直到她过世，1908过世，47年的时间，在这种高墙大院里面，旁边这个紫禁城，你可以看，再怎么雄伟，它毕竟是高墙大院。你所有的人，不管是慈禧太后、皇上、宫女啦、太监啦，很多人在这里面生活，他们生活是怎么样在这样里面的一个高墙大院里面取得一个比较平衡的、比较愉快的一种生活方式。它不像我们现在人，我们今天高兴去百货公司逛逛，高兴去哪一个景点走一走，高兴去哪一个餐厅吃吃美食，我们很自由自在。但以前你在紫禁城里面的生活的人，都受到很大一种自由的一种拘束。慈禧太后也一样，她毕竟要生活在这里面，了不起有时候到颐和园去走一走。出门只有一次很糟糕的，就是八国联军打入北京以后，往西逃到西安，那次是很狼狈的，也不是出去玩的。所以在这里面的生活，它还牵涉到很多的一个细节。那当然，这个细节很有趣，我们在电视剧里面看到了，尤其你可以做一个对应。那我这张图片以外，我先给各位看这一张，这一张你看就会很清楚。你在紫禁城里面的食衣住行，这一张是什么？这一张是那个《甄嬛传》电视剧，《甄嬛传》我看了好几遍，我觉得这一出戏拍得相当好，导演、演员、编剧都各擅擅长。然后它里面的一些考证呢，我也觉得相当的用心。那这一张图片是谁？是华妃哦，大家都会很清楚这个华妃。华妃我要给各位看的不是谈剧情，是谈它旁边这边有一个缸，缸上面有一块那个冰块啊，有没有看到很大的冰块？然后有宫女在旁边拿着扇子在那边扇。在紫禁城里面，我们知道北京的夏天跟台湾一样，好热，很热，冬天很冷。那冬天冷的时候比较好办，多穿点衣服，或者北京城里面的那个整个建筑结构、硬体设备啊，它在那个紫禁城的地板底下有那个所谓的那个
火炕那个炕道会烧那个柴火，然后那个热烟把地弄软了以后，它那个热气也会慢慢从地板这样渗上来以后会比较温暖。但夏天很麻烦，冬天你可以穿衣服穿多一点，夏天你女人在这里面，你就是要穿成这个样子，再怎么薄，你一样还是会热。所以在紫禁城的里面的生活，他们其实有很多的讲究。那这张图片，我为什么作为开张名义就拿这张图片来讲？因为他在这个剧里面演得非常活灵活现呐。夏天的时候，你看华妃旁边这一盆那个冰啊，这个其实在清代就叫盆冰，脸盆的盆冰。这个盆冰会放在夏天的时候放在所谓这些比较高阶的嫔妃。当然，慈禧太后更不用讲，会放很多在他那个周遭以后，这个宫女拿个扇子一扇，因为这个盆冰会吸热，而且会等于说散出一些凉气出来。那扇子一扇，它会把温度下降一点。这个是盆冰。那其实他演的这个用这个扇子扇的，还有一种，给各位看这一张，你看那个。右边这边右边有一个坐台，像葫芦形的这种坐台，坐台上面有这种所谓扇片我们说现在电风扇的扇片，它造型像蝙蝠一样，很吉祥的一种形象，蝙蝠一样。那蝙蝠像会飞嘛，一飞就会扇风出来。这个其实什么？这个就是清朝的电风扇。所以我说这部戏我看了蛮多次的，它里面很多考证。我觉得是很用心的。那这个是什么？以前的凉风扇，清朝用这种东西呢？其实它这个叶片，我们因为拍摄的关系呢，它只看到2片，其实它总共有4片，跟电风扇一样是4片。4片它会转，用什么东西转呢？以前没有电啊，它用什么？它用发条扭转紧了以后一放开，它这个电扇就会这样。转以后，它就会把风扇出来。所以通常盆冰的附近呢，它会用这种电风扇，我们讲的电风扇、凉风扇，它会转了以后，让室内的温度呢下降下来。所以紫禁城里面的生活，老实讲不容易。你要想很多的创意，很多的方法去应付这种生活上的所需的一种不便。那这种冰，大家就会想，那。以前也没有电冰箱啊，没有电风扇，当然也没有电冰箱。那没有电冰箱，冰从哪里来？夏天你要怎么办？其实，在考证上，紫禁城里面有一个很特殊的地方，就是这边，这边，在你去故宫，当然我们不会去看这种东西了。故宫里面其实有冰窖，有这种冰窖，这个冰窖里面也是非常的讲究。你看这一张里面就是我们这种示意图，这个冰窖旁边有一些文字你看这个冰窖很大，好几座，冰窖宽了大概6公尺，长11公尺，而且它深入地下差不多1.5公尺厚，它等于是埋入地下了，让阳光跟热度呢不会让它融化。那这个冰窖的墙面也大概有将近2公尺，很厚。所以你看外面那种热度侵不进去，它冰块呢就放在这个冰窖里面。那冰块哪里来？刚才问的冰块从哪里来？所以紫禁城的生活他们动了很多脑筋。我们知道紫禁城有所谓的金水河、筒子河。那金水河的水呢，从玉泉山一路流到这个紫禁城，有内金水河跟外面的外金水河、护城河。那这个金水河的水，基本上因为从玉泉山流过来，玉泉山的水质算是比较好的。但再怎么好，你从玉泉山流到这个紫禁城来，它还是有一些杂质，有一些落叶。所以你知道，他们会在每年冬至已经进入冬天了。那进入冬至以后起算，从冬至起算的第18天。到第29天，这将近9天10天的时间呢，他们要花很大的一个工程，为了要取这个冰块，所以他们就把这个金水河呢做一个拦坝，把它拦起来，让河水不流了。
不久以后，这个河床就空了，就干了。干了以后，他们就会派很多的太监呢，去叫所谓的涮河床。涮是那个涮羊肉的涮，涮河床是什么意思？就把那个因为水干了，所以他们就要下去以后，把河床里面的那个青苔啦，甚至如果有什么淤泥的话，整个把它弄干净。弄干净以后，然后要好几次，要弄好几天，要动用很多的人力。弄干净以后，再把水呢，干净的水慢慢的换过来，然后用那个拦把把两边再拦起来，拦出中间这一段的水。那因为是冬至以后的第18天到第29天，天气很冷，所以它会结冰，整条河就结冰了，整段结冰。那结冰以后，冬至之后的18天到29天，当时的冰块是最硬的时候。你如果冬至之前那个冰块太软，很容易就融化，那就是这一段时间它最硬。所以呢，他们就派人，你看像这样，像这边这样，他们就会派人去把这个冰块呢，像画格子一样，一块一块的，一块一块，大概是1尺5寸见方，1尺5寸见方不大，一块一块的1尺5寸见方呢，去画格子把它凿成这样四四方方的。这个规矩很多，而且非常森严。有一句话说：“莫忘世上苦人多。”真的，你要服侍一个主子呢，不管是皇后啦、嫔妃啦，那个尤其是慈禧太后、皇上，这种东西，即使这种冰块也是要非常小心。他们太监庆啊，这种冰块的时候，你不可以这个凿冰，你四四方方，你不能有切角，不能在拿的时候冰很滑，去弄碎掉了。反正刚才讲了。只是要凉爽一下，或者要冰镇什么水果啦之类的，你也是要把它四四方方的做得非常的整齐。如果稍一不慎啊，冰块有个缺角，你知道这个太监啊，回去以后就要被什么内务府啦什么惩罚就打几十大板，所以是非常非常的一种艰难的一种生活。那这个冰块呢，大概每年它会做成5000块，在这个冰窖里面会有5000块。那到夏天的时候，它整个是冰窖里面是等于像现在的冷冻室一样，它其实冰块是不会化掉了，所以再一块一块拿出来，照所谓的份额啊，大家分配你的直接的高低啊，配几块给你。所以你吃水果要冰镇啦，或者喝比较凉的水啦。或者说刚才要把气温降低，用盆冰的方式，电扇在旁边吹，他们是用这样的方式。所以紫禁城的生活其实有非常非常多的一个讲究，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我让各位看的是这个是什么？慈禧太后。慈禧太后在宫廷里面，我们刚才讲说，我们如果没事呢，可以到外边百货公司啊、景点啊、美食餐厅去逛一逛、走一走、吃一吃。在京城里面，你比较没有这么多的消遣，所以京城里面有很多的这个紫禁城里面有很多的所谓这种养宠物。养宠物其实不是从慈禧太后开始，很尽早我们讲紫禁城的话是明朝就开始，明朝就有很多这种记载。那慈禧太后，你看她这个画像抱的这一只是什么？是我们讲的金巴犬，北京的金，哈巴狗的巴，金巴犬。也就是我们现在讲的北京狗。北京狗有一个很大的特色，鼻子像朝天笔，很扁，这一个脸都整个扁的啊。那你看它慈禧太后这个画像里面就有很多，这一只它抱的一个白色的毛啊，身体是白色毛，雪白的，然后头是黑的。这一只叫乌云盖雪，是慈禧太后很喜爱的2只所谓的哈巴狗哦，北京狗。那这个乌云盖雪还有一只呢，叫黑玉，是全身乌漆嘛黑，也叫黑玉。我给各位看这张也是一样，这个慈禧太后的画像已经很多，你看她抱的就是北京犬。北京犬其实慈禧太后养了1000多条，1000多条，所以很惊人的1000多条。她有时候赏赐给其他的妃嫔啊，赏赐给王公大臣呢，就是从这1000多条里面拿出来了。那你看这一张档案照片，档案照片，你看慈禧太后她出巡的时候，右边2个大太监比较高的
比较威武的，这个就是崔玉贵，把珍妃塞到那个井里面，害珍妃死掉的这个崔玉贵。那右边的这一个就是李莲英。刚才讲说慈禧太后还有一条宠物狗叫黑玉，黑玉就是我们图片上看的敢挡慈禧太后前进道路的，也就是它的宠物黑玉，全身乌漆嘛黑的。听说它的毛色黑的非常漂亮，黑的发亮的一只北京狗。那慈禧太后有一次呢，她要上朝的时候，有一个太监就跑过来报告老佛爷，黑玉生了，说黑玉生了4只小狗。结果你知道，慈禧太后我们说她爱狗成痴啊，她当场停下脚步，说这个早朝取消，她赶回去，居然赶回去看这一只小狗跟她的4只那个刚生下来的小狗。然后他还一一帮这些小狗命名，还在那边品头论足，哪一只长得好，哪一只长得怎么样。所以慈禧太后喜欢养宠物，在紫禁城里面，你就是要想办法让自己过比较痛快的生活。那你知道，慈禧太后养这些狗其实不简单呢。这每一条狗，它就像我们现在养军犬一样，有军阶，按军阶是上尉、中尉、少尉。那个军阶去领所谓的俸禄，领薪水，军犬要领薪水。现在的军犬，以前在慈禧紫禁城里面，这种宠物狗也是一样有俸禄。俸禄呢，有4个太监领了以后来帮这个宠物狗呢买所谓的狗饲料啦、狗食啦。这狗食跟我们现在想象的不一样。你看慈禧太后的狗吃什么？吃羊肉、鹿肉、鹿跟羊的那种肉。那羊肉、鹿肉，喝的汤呢是鸡汤跟鸭汤，哇！这种狗生在紫禁城里面真的是好命，好命。所以那个太监必须要服侍这些狗，服侍的服服帖帖的。那他们为了让这些狗的脸呢，我们刚才讲说，北京狗的脸有一个很大的特色，脸整个很平、很扁，鼻子朝天。所以他们为了让这种狗长相啊越平越好看。他们也是用尽心思，他们会把那个肉片呢贴在那个木板上，然后慈禧太后，你知道，她就喜欢看这种扁平的狗，所以这个狗呢去舔或者去吃木板上的这一块肉片的时候，它就必须把脸呢往这个木板上前面呢往木板上挤压到后来久了以后，它的鼻子啦、嘴巴啦、整个脸呢就越来越扁平，所以慈禧太后就会高兴。所以你看这个太监呢。为了服侍这些狗，真的很不容易。其实慈禧太后在宫廷里面的一些娱乐了，宠物是它很重要的。还有这个狗以外，还有什么呢？我这个狗，我刚才讲说，其实在明朝里面有很多。这个你看，这个是宫女，宫女底下牵的也是一样北京狗。所以各位看清宫档案里面的这个照片啊，很多不只是慈禧，它一路延伸下来，中间这一个是谁？是溥仪的那个皇后婉容，末代皇后，你看她抱的也是抱狗，所以紫禁城里面的那些大大小小呢，很喜欢养狗。那底下我为什么调这个图片？这个是北京故宫，留给各位看的是当时慈禧太后的时代呢，她会为这种小狗呢做这种衣服，这种衣服的料都是绸缎的哦。红的，还有这种绿的，这个绿的在故宫很有名，叫绿地缎海棠菊狗衣，啊，这个到现在你如果去北京故宫参观的时候，大概还都看得到。所以狗是非常讲究，狗的食衣住行啊，比一般的宫女要好几十倍，所以当时这样的东西其实蛮多的。上面这一件就是把那个狗的那衣服摊开了，你去看的时候，它是摊开让你看了哦，你就看狗的那种宠物狗的衣服，不是现在才有，清朝的时候就非常非常讲究了。那刚才讲说，宫中啊，紫禁城里面养宠物的很多啊，狗以外其实还有猫。大概前几年了，前几年还有那个故宫的院长单院长啊，当时也有讲说，故宫里面有很多猫。你看这个猫也是以前宠物，叫玉猫，皇上养的猫叫玉猫。我们这个猫也是示意图啊，就是你看这个后面那个红
红色的柱子啊，这个就是紫禁城拍的，有很多很多这种照片。那这个是像猫玉猫，在明世宗就嘉靖皇帝的时代，明朝嘉靖皇帝的时代，朱厚熜他养了玉猫很多，其中有2只，你知道皇帝宠这个猫宠到什么程度？2只，有一只就叫雪梅，一只叫狮猫。这2只猫了，尤其是这个雪梅，雪梅后来嘉靖皇帝觉得这个雪梅好像太软性软掉了一点，帮他改了一个比较雄壮威武的名字，赐名皇帝赐名叫什么？叫虬龙，虬兰克的虬龙。后来这只虬龙，你知道，他晋升改这个名字的时候，还举办了一个仪式，还请了很多外面的这种所谓文人墨客啊，来帮这一只虬龙啊题诗，死了以后还帮虬龙写祭文，真的是比人好命。还有另外一只是这一只我们刚才讲的狮猫，狮猫更厉害。狮猫过世的时候，嘉靖皇帝很伤心，也是请了很多的文人来比赛写祭文，谁写得好有赏。而且你知道，这只玉猫要埋葬的时候，嘉靖皇帝帮他打造了一口小棺材，这个小棺材是黄金棺材，用黄金棺材来装一只猫下葬。所以以前这种宠物猫真的很好命。那这个祭文后来里面有一个人算得奖了，最高成就奖，写的最好的，因为它里面写了一个字，因为这一只猫叫狮猫嘛，他说以狮为虎，狮变老虎，所以嘉靖皇帝很欣赏，就把最高奖给这一个文人。所以你看古代的这种所谓宠物了，真的很多不胜枚举，包括慈禧喜欢到颐和园，颐和园里面有一个荷花池，你看慈禧太后坐在那个船上啊，在荷花池里面，那个船在荷花池里面游荡的时候，那个太监会取那个让博得那个慈禧太后老佛爷的开心啊，他会拿那个棍子，太监拿棍子在这个船舷旁边敲，敲，那所有锦鲤啊，很漂亮那个鲤鱼啊，鲤鱼就会游过来，哦。慈禧太后在船边一看，哇，那个鲤鱼来，好像跟他朝拜一样。那朝拜，慈禧太后就非常开心。其实这也是一种技巧。那些太监是故意把鲤鱼饿了很久，然后等他们要喂食的时候，就敲船舷那个木板，叩的时候，那个鱼一听到声音，知道有人要喂食，就会过来。但慈禧太后就会被太监把他哄得一乐呢。说你看老佛爷你一来了，鲤鱼都过来跟你朝拜，真的这个宠物不简单。慈禧太后其实还有一只猴子，这只猴子被训练到什么程度呢？慈禧太后过来的时候，这个猴子懂得要跪下来，跟人一样会跪，然后手呢这个双手合十跟老佛爷拜，哎呀多高兴！这个慈禧太后，所以宫中很无趣很无聊，但就是想办法，这是所谓娱乐。当然还有慈禧太后看戏啦、戏剧啦这一类的很多哈。戏剧我们以前有讲过，杨小楼啦、谭鑫培啦，几个名角都到紫禁城里面去表演过，所以牵扯都很多的什么艺文趣事出来。OK， 那我们先讲说这个娱乐大部分的一个比较大家没听过的这种宠物。另外我给各位看呢，是这个好。那食衣住行嘛，吃当然也很重要。网络上其实有很多探讨，说慈禧每餐一定要吃满汉全席吗？满汉全席到底是108道整数吗？可能吗？一个人可以吃到108道菜吗？那就是我刚才讲的龙儿胡适慈禧太后的这个龙儿，他写的《宫女谈往录》，跟我刚才讲的那个清代宫廷通史里面，其实有很详细的记载。我其实也亲自跑了那个第一历史档案馆去对照那个清代所谓以前的宫廷档案，确实是这样子。慈禧太后她其实呢，我们如果说分早餐、午餐的话，她早餐一早起来，慈禧太后晚上9点就寝，早上5点起床以后的第一顿早餐呢，早餐其实不是满汉全席，不可能嘛。早餐大部分以2种食物为主，一种是饼，我们讲的煎饼、芝麻饼啊，里面黑糖、白糖啊、那个牛肉馅饼啊之类的饼。
那另外一种是粥是八宝粥啦，那个是我们现在吃的一些什么，他们什么菊花粥啦，一堆啊。以粥跟饼大概就是二三十道，由慈禧太后看她当时的心情，想吃哪一道就吃哪一道，这是早餐。那比较刚才讲比较丰盛的，旁边这个你看这样摆起来，其实那个盘子不大，108道嘛，其实不是。龙儿其实他也写得很清楚，大概从108道，甚至到120几、130道都有。所以确实是摆的这样整桌满坑满谷的这种菜色了，包括一些点心啊，种种。慈禧太后里面有几道慈禧太后在历史上非常有名的菜，有一道菜非常，但也很残忍啊，叫炙鹅珉，炙就是我们烧炙的炙，太阳很烈叫炙阳，炙鹅会呱呱叫的鹅，炙鹅鸣就是会叫。鸣叫炙鹅珉这道菜是什么呢？慈禧太后她讲究了，因为宫中的这些所谓御膳房啦、寿膳房啦，要服侍慈禧也真的是绞尽脑汁。他们是把这只鹅，为什么叫炙？就是把这只鹅放在一个瓮里面，这个鹅是活的哦，放进去以后，这个瓮里旁边就塞满了很多的所谓中药啊、人参啊、黄芪啊之类。很多的中药，然后放一些水进去，把它弄成那个酱汁，然后这个瓮呢底下再慢慢生火，小火慢慢的温，越来越热。这只鹅呢在瓮里面，它就会渴，很渴，越来越热，很渴，它就会去吃这个所谓的酱汁。那这些酱汁都是很好的中药做成的，包括刚人参的黄芪什么之类的。这个鹅吸满了这个吃饱了这个酱汁之后呢，它慢慢这个瓮热度达到一定程度了，再开始刚才讲炙烧，把这只鹅煮熟了。那鹅因为还没死之前，它会在里面鸣叫，所以叫炙鹅珉，非常讲究的一道菜。然后把这个鹅肉呢，再切下来一片一片呢，送到慈禧老婆的面前。它100几十道菜。其实你看每一道菜都会讲究，另外还有一个慈禧太后也非常有名的，叫金酿银豆芽。金酿银豆芽是什么意思？因为以前的菜都要起一个很好听的名字。金酿银豆芽是把那个豆芽菜，它这个豆芽不是我们现在在菜市场买的那么小，它是到山东找的那个比较肥的那个比较粗的直径比较粗的那个豆芽菜，那个豆芽菜拿回来以后。要去头去尾，头尾剪掉它就剩一根白很漂亮，像银嘛，所以叫金酿银豆芽，像银一样的银色的，这种雪白的这种豆芽，然后豆芽它要拿一根铜丝呢，把这个豆芽贯穿过去，等于把中间呢变成空心的穿进去以后把这个铜丝抽起来。那其实你在想，豆芽菜再怎么大，它就是这样子而已，就是不可能像吸管那么大吧？那你看它中间还要灌馅进去，肉馅灌什么鸡肉馅，所以那个菜很费工。那个一盘金酿银豆芽菜啊，要大概如果包括洗菜、切菜、灌这个鸡肉馅买菜什么种种到弄好，他要10几个人用好几天的时间备菜，才能烧出这样的一道菜。所以金酿银豆芽是慈禧非常有名，但极为费工的一种菜。所以我在看那个第一历史档案馆记录的一些菜的一些名字，我觉得很好奇，有时候看这个名字到底实质内容是什么，就会看到金酿银豆芽。所以我就看哇，那每一道菜都这样讲究，慈禧这样。但这些菜你看108道菜，刚才讲。早餐你20-30道不可能吃那么多嘛，一个女人家，男人都不可能，108道或120-130道你不可能吃啊。所以其实那个太监呢，他会知道服侍的太监会知道慈禧太后的口味，他会把慈禧平常比较偏向的哪些口味的菜呢，靠慈禧的这个身体这边呢摆，比较不受欢迎的往后面摆。所以其实很多是摆个样子而已。所以慈禧人吃的并不多，那吃剩的呢，
吃剩呢，他就尽量拿去给所谓赏识用，说赏识用下人啦，或者是一些王公大臣啦、宫女啦、妃嫔啦之类的。所以这个中间就有很多环节，很多人就因此上下其手。北京那个紫禁城里面其实有一个行业大赚其钱呢，就是御膳房里面的这些所谓厨师啊、伙房啊、采购啦。这个，你看这个图片啊，这个图片我们知道，在清朝的后宫其实有很森严的规矩。就是说，你太后、皇后，然后下来皇贵妃、贵妃、妃嫔，你每天可以领取的食物的一种份额呢，就是说你要领取哪几份，每一种菜你要拿起，甚至连那个水啊，配给给你那个玉泉山那个水几瓶，按直接不等，都分得清清楚楚。那慈禧太后鸡蛋每一天是分配给她20颗，你要做成什么样的蛋，不管蒸蛋啊、炒蛋啊、什么煎蛋，不管。就是给你20颗的一个份额，但其实呢，你知道在清宫档案记录一个很可怕，为什么刚才说伙房大赚其钱呢？是他们一买每天呢20颗，他们其实报账报500颗，480颗哪里去呢？你20颗蛋可以做菜是，所以这中间就显示出一个问题是这个层层，所谓层层，我们现在一句话叫超买，就超买。其实就贪污嘛，就是贿赂嘛。这些伙房的人报500颗的账，那差了480颗的这种所谓差额啊，他就可以放在口袋里面，然后一层一层你分多少我分多少，按直接不等，甚至要分到内务府去孝敬这些内务府的这些官员。而且呢，不只是480颗哦，清朝的鸡蛋是非常贵的，比所谓的菜啊鱼啊还要贵。所以这种通常这个一颗鸡蛋在清朝大概是3文钱左右，但是他们在报的时候，因为反正你慈禧太后也不知道这个假币哪币给啊，一颗鸡蛋到底值多少钱，然后内务府这边大家就官官相护，所以他们就报账报多3文钱可以买一颗鸡蛋，他们可能报到1两钱买3颗，那差多少？差几百倍啊！所以他们就是因为这样赚钱的，这是第一个，它跟他吃有关的。第二个，这个我特别给各位看了，这个很好玩。慈禧太后的西膳房，刚才讲，因为菜很多嘛，那有些根本慈禧不太吃的，所以啊，你知道它里面有很多像我们现在去餐厅那个橱窗里面会摆一些所谓的样品菜，那个是假的。那个是用现在的技术做的，什么用蜡做的啦，用什么做的不能吃的那种样品菜。其实慈禧太后的菜也是一样，因为菜太多100几道，所以它比较近的它是真的，比较远的可能20道30道。那些菜呢，其实就是样品菜，做假的。但问题他们报账的时候也是报真的，这个假的可以重复使用。慈禧太后那么严。也平常不想去动那些菜，所以这种菜他们就有很多的这种差额可以赚。那你知道，有时候慈禧也会讲，我今天就特别想吃哪一道菜比较远的，结果那是个假的怎么办？太监他就要想办法，用动脑筋，他会临时想一些点子啊，这个菜已经冷了，已经凉了，怎么样？老佛爷因为不吃，这凉了，我们再把它加热一下，再加热过程再换回来。那个西膳房里面赶快做一道蒸的换过来，所以但这种机会不多，通常都可以蒙过去了。所以这种吃的部分呢，在老佛爷这边其实也有很多艺文趣事，很多的这种东西啊，可以讲了。另外，我们再讲说慈禧太后在紫禁城里面，她其实相当的这种寂寞，尤其是。他在26岁时候，他咸丰皇帝过世以后，他住在这个地方，这个地方叫储秀宫。储秀宫是慈禧太后的住的地方，忠粹宫是慈安太后住的。那储秀宫这边，它其实是有5间房间的，正中间的大家看的正中间的这一个房间呢，其实是他起居接待王公大臣。谈话的地方就好像大厅一样，
往西边有2间，往东边2间，叫西次间、西近间。西近间等于说西边最旁边的这一间了，其实才是他睡觉的一个地方。那东边这边呢，也有他一个比较小的，就一般跟人家聊天的，不一定是很正式的王公大臣来拜会呢，就有很多的这种规矩。他这一栋储秀宫前面还有一个体和殿，体和殿是什么？就他吃饭的地方。所以他吃啦、住啦、睡啦，其实规矩非常森严。那我给各位看的是他在睡觉的时候，其实也是非常的可怕。这个睡觉，慈禧太后睡觉要有5宫女在这边服侍。他晚上9点进来，其实8点宫女就要进来，整个检查一遍，准备好慈禧太后的东西，要睡觉的床啊，什么东西都弄得清清楚楚。慈禧太后睡觉的时候，这些宫女呢，5个，有一个就坐在这个床旁边，大概2尺左右的距离。这个人有一个很特殊的名称，叫听奴。听话的听，奴才的奴，听奴。听奴是什么意思？就这5个服侍慈禧太后睡觉，他们其实是经过魔鬼训练，非常辛苦。你看，所有的宫女在服侍太后，最怕的2件事情，一件是服侍她睡觉，一件是服侍慈禧太后抽那个水烟。那这个宫女你知道，她就必须晚上从8点进去，一直到天亮5点，她是不能睡觉了，她最多只能盘坐，耳朵要听得非常清楚。慈禧太后一个晚上，刚才所谓讲听奴嘛，慈禧太后一个晚上，她有没有咳嗽啊？你要记录下来，咳嗽几次、几声，声音的情况是沙哑的还是重的、轻的？晚上有没有起来喝水几次？有没有尿尿？有没有欢声？种种你要记录很清楚，就起居住。那你记完以后，早上就送到那个所谓的太医院，让太医根据慈禧太后昨天晚上睡觉的一个情况，他去评断老佛爷最近的身体状况如何，所以非常可怕。那因为你不能睡觉，所以你在里面，万一瞌睡虫来了怎么办？你打个呵欠，那你惊动老佛爷，那不得了。所以宫女在这里面捏手捏脚的，要很轻声的，也不能打搅老佛爷睡眠。你要耳朵竖起来听，要这边马上做记录。所以他们说老佛爷睡觉的时候，他们非常紧张。这个有时候做不好是要杀头的。这个是睡觉。第二个刚才讲说，他们最怕的是服侍这个老佛爷抽这个水烟。这个水烟给各位看，这个是清朝留下来的一个水烟。这个水烟的这管子呢很长，大概长达40公分。那中间这边有装那个烟叶跟水，所以吸起来呼噜呼噜呼噜，会有水烟的那种味道啊。慈禧喜欢抽水烟，抽水烟为什么说宫女最怕这种？因为抽水烟，你知道宫女在服侍慈禧抽水烟的时候，你要距离慈禧2块，当时清朝2块砖的一个距离，大概现在讲114公分左右。那你想这么长，你要让慈禧，你宫女必须要先跪下来你就靠慈禧近一点，剩下可能70、80公分。你双手在地上递过去，你双手一伸长，又是几十公分，然后加上刚才这个水烟管40公分，所以你必须让递上去的时候，宫女是跪着在慈禧前面114公分的前面，眼睛还不能看慈禧，他们训练到这样，他们看着只能看慈禧的这个所谓裙角、裙摆那边，你不能这样没事瞪着老佛爷看，你看裙摆那边，所以你要是很精准的把这个水烟递上去，这个烟嘴呢刚好对着慈禧的嘴，那很困难，因为烟嘴尖尖的。你如果万一戳到这个老佛爷的嘴唇，戳个什么淤青的啦，戳个痛啦，那完蛋了。所以这训练非常的麻烦。这个水烟呢，你知道他们里面刚才给各位看了，这个水烟非常讲究的。这个水烟的那个材料做这个是什么？这个你可以看，它感觉像西藏那种法器。对，这种水烟它的那个纸材呢，就是所谓的藏银。西藏的法器里面有很多种。铜的啦，金的啦，金铜合金啦，金银合金啦，银铜合金，这个是30%的银，70%的铜。那你会讲说，慈禧太后也不过这样啊，30银70铜有什么了不起？他们因为用藏银，是因为这些
所谓西藏的这些法器呢，它平常在供佛的时候，它有灵气，我们讲说加持过的，有这个所谓高僧加持过的，所以用这种东西来做它抽的这个水烟的这个这种烟管，OK， 这个是器材的讲究。另外，这个水烟的这个你给各位看这个是什么？这个水烟的烟丝啊，烟叶，我们讲说慈禧太后他们里面讲究到什么呢？这个烟叶啊，服饰要好，那个食材讲究，还有最重要当然是抽烟一定要有烟叶烟丝。那这个烟丝，你知道他们在整个清朝中国大地上啊，很多产烟叶的地方，他们必须去找一种这个地方叫甘肃兰州。甘肃兰州的这个烟叶是全国最好的，等于进贡给慈禧太后，多讲究呢。这个烟叶呢，在甘肃兰州，它大概它有一条水，有一条河，叫五钱泥沟。五钱泥沟这个河了，这个河水特别清澈，特别甘甜。它平常流过来，用这个水去灌溉这个所谓的烟叶田。那这个烟叶田除了灌溉以外，土质特别好以外，气候也好。另外，它有一个很特殊的做法，比如说你要生产1000公斤的这个烟叶，它就必须找在特殊的时节啊，用那个童子尿。所以他们养了1000个小孩，童子尿用童子尿去灌溉当肥料。所以你不只是水质好，肥料这个用童子尿，1000个小孩童子尿去灌溉这个烟叶。这个烟叶生产出来以后，听说特别好，特别香甜。那这个烟叶，你知道，它通常生产我们比例说1000公斤出来，它要精挑细选，比较嫩的、比较清脆的，挑出30公斤而已，等于30%了，3%进贡给慈禧太后当成这个烟叶。刚才讲，另外还有这个烟叶以外。这蜂叫黑蜜蜂。黑蜜蜂刚才讲说，因为抽水烟那个水袋里面，烟袋里面要装水，它水不是一般的所谓的我们讲的一般的自来水啦、矿泉水啦，什么以前山来的水，不是这样子而已。它讲究的这个黑蜜蜂很大，而且很凶恶，它生长在长白山大概2000公尺以上的一个海拔之上。所以你要去采摘这种蜂蜜的时候，它有时候这个黑蜜蜂会来蛰咬人，所以你要付出伤亡的一些代价。那这个黑蜂蜜就是当时在长白山2000公尺以上的这种黑蜜蜂啊，它吃很多长白山的这种奇花异草，所以它的蜂蜜啊非常好，非常好。那他们就去拿这个蜜蜂的黑蜂蜜呢，拿回来。然后泡在水里面，就我们讲的蜂蜜水，就把这个蜂蜜水放在这个水烟袋里面，当成它吸烟用的。所以你这个烟叶好，这个水质好，黑蜂蜜的等于说黑蜜水，这样烟一抽上来的时候，那种甘甜呐，那真的是如醉如痴。所以慈禧太后非常非常喜欢抽这种水烟，所以它每一道东西，紫禁城里面每一道东西会超乎你想象的一些讲究。当然很多我们有时候看，我稍微再讲下慈禧太后的洗澡，她用了100条毛巾呐，你看这么讲究，那个毛巾它是用擦澡的，用擦的方式，100条毛巾，那个毛巾四四方方的。每一条毛巾还要用黄线绣龙在这上面，所以有4种龙的造型，每一叠25条，刚好是100条。有龙回头啦、龙吐珠啦、龙戏水啦、龙抬头，种4种，100条的毛巾，一次只要用掉100条，上面要绣龙绣凤了。所以你看，我们讲慈禧太后在紫禁城里面，她其实过得非常的豪奢，非常的讲究。我们讲所谓很高档的一种生活，但其实再怎么高档，在高墙大院里面的生活，其实还是很寂寞的。所以有延伸很多慈禧在宫中的所谓绯闻啦，比较不可思议的这些所谓有养小白脸啦，养 big house 啦等等，
跟李莲英啦、跟安德海啦，种种发生过什么事？其实就是因为紫禁城里面虽然生活这么豪奢，但他毕竟是深宫寂寂，非常非常的寂寞。今天讲到这边，谢谢各位。